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刚刚收到了一个包裹，来自中国的。现在呢，我就为大家打开这个 plastic， 看看我的东西。现在呢 ，plastic 已经差不多开完了，现在我就准备开这个大箱子了。这个就是今天的主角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影片，可以按 like 哦。大家想要看我更多的影片，也可以按 subscribe。谢谢大家。